反复咳嗽老不好，小心是鼻子惹的祸。大家好，我是梁医生。最近家里面的孩子或者是大人有没有被咳嗽的问题困扰啊？长期的咳嗽，用了很多治肺的药，就是好不了。这个时候要小心了，并不是所有的咳嗽都是由肺引起的，鼻子问题照样会导致咳嗽。其实呢，这种病它有一个独特的名字，叫做鼻后滴漏综合征，又叫做上气道咳嗽综合征。它主要的原因呢，是因为鼻部的疾病，比如说过敏性鼻炎或者鼻窦炎，或者呢是咽部的感染或者疾病，导致了大量的分泌物向下流，而这些分泌物一旦流到咽喉或者是流入气管当中，就有可能会诱发你的咳嗽。什么时候流得最厉害？当然是躺下，尤其是平躺睡觉的时候，鼻子里面的分泌物是最容易流到气管中去的。那早晨一起床就会出现明显的剧烈咳嗽、咳痰，那这个痰啊看起来就像鼻涕一样，那这个时候就有可能是鼻子问题，鼻部的分泌物流入肺中导致的。还有一部分孩子或者大人啊，在刚躺下的时候，那鼻子里面的分泌物向后倒流，流入气管，刺激咳嗽，也会导致咳嗽加重。所以说这个疾病咳嗽、咳痰是它一个典型的特点。那它呢还会伴有另一个问题，就是鼻或者咽的疾病。最常见的就是第一个过敏性鼻炎。那过敏性鼻炎一到冬春季节是不是特别多啊？花粉、灰尘、螨虫、空气都有可能会变成过敏源，导致你的过敏性鼻炎快速的加重。它的主要特点是连续的喷嚏和清水样的鼻涕。那这种鼻涕呢向后倒流，流入气管中，咳出来之后啊，看着咳痰的颜色也会更清晰一点，并且呢比较粘稠，像鼻涕一样。但是呢，还有另一种更严重的是鼻窦炎。那鼻窦啊，它藏得更深了，通过呢一个小小的通道与我们鼻腔相连，所以里面一旦出现炎症，出现一些化脓分泌物的话，首先它不容易流出来，第二个，你用了药之后呢，药物不容易走进去，所以说这个鼻窦炎它是比较难治的，容易反反复复，而它流出的分泌物主要是黄脓的鼻涕。那这样的鼻涕呢向后倒流，流入气管中，那你咳嗽的时候呢，通常会咳出这种偏黄脓鼻涕样的痰，那这个时候要小心，可能是鼻窦炎惹的祸。那当然了，如果你发现你的鼻子没问题，很通畅，但是咽喉疼痛，去一检查呢，发现咽部出现明显的充血或者化脓，或者是扁桃体出现肿大，那这个时候它们的分泌物如果向后倒流，也有可能会刺激你出现咳嗽，那进行一个咽部的治疗也必不可少。那这种的咳嗽啊，它与我们平时的肺引起的咳嗽怎么来鉴别呢？如果呢你是长期咳嗽，已经用了很多的止咳药、消炎药不好的话，那肺部一个比较常见的疾病，比如说叫咳嗽变异性哮喘，这个非常多啊，都由于呢感染细菌、病毒，比如说呢像甲流、新冠都包括在内了。那感染之后呢，出现这个咳嗽总是好不了，去医院里面一检查，发现它属于叫做咳嗽变异性哮喘。那它呢通常以干咳为主，在受到比如说冷空气刺激之后啊，会加重，但是痰会很少。而我们今天讲到的这个鼻后滴漏综合征，我们想想是不是因为分泌物流到气管或者咽喉诱发的？所以说呢，它的分泌物是比较多的，容易咳出来。气管或者咽部的痰一旦咳出来，咳干净了之后啊，这个刺激感、咳嗽感自然的也就减轻或者消失了。所以说呢，这两种疾病还是比较容易区别的，并且呢，如果你是鼻子疾病引起的，鼻子堵、流鼻涕、打喷嚏，那这些问题都会出现，也容易帮助我们来去判断。那怎样来治疗呢？如果呢你是过敏性鼻炎的话，那相对来说更简单一点，增强抵抗力，远离过敏源，看看你到底是对什么东西过敏，再加上呢洗鼻子，应用一些呢抗组胺类的药物，比如说呢像这种氯雷他定、西替利嗪，还有呢要应用一些鼻喷剂，最常见的像丙酸氟替卡松，在医生的指导下，还可以去应用一些孟鲁司特钠，这些药物呢都能起到很好的控制鼻部过敏的问题。但是如果你出现了黄脓鼻涕、黄脓痰，这个时候呢考虑可能有鼻窦炎导致的，可以呢在医院里面做一个像鼻窦 CT， 帮助来确诊。那
鼻窦炎如果是细菌引起的，我们常用就是抗生素类的药物，首选呢像阿莫西林、克拉维酸钾，但是呢使用的疗程需要很长，比如说至少要14天以上，或者遵医嘱。因为呢鼻窦的位置比较深，那你如果短期用药的话，通常起不到很好的效果。那除了它之外呢，头孢类的药物也可以选择，比如说呢像头孢克洛，或者呢像头孢呋辛。在这个基础上呢，应用一些排痰的药物，比如说像安宁派肠溶胶囊，或者呢像安秀索，都会起到呢帮助肺中的这一些倒流的粘液把它给排出来这样的作用。那最后还有一个更重要的步骤，就是洗鼻子。如果呢你是鼻窦炎，分泌物特别多，一定要每天洗鼻，至少要3次，或者呢如果分泌物更多的情况下，加到5次、7次都可以。买一个洗鼻器，买上洗鼻盐，在家里面用水把它给冲好之后用这个淡盐水洗鼻。那除了用它之外呢，还可以去用一个鼻腔的盐水喷雾，每天喷一喷。那对于呢缓解鼻窦炎引起的鼻后滴漏综合征，那也是非常有帮助的。但是一定要记清了，鼻窦炎必须要明确诊断。那除了有细菌性鼻窦炎，还有真菌性鼻窦炎。如果是它的话，你用抗生素效果是不是就不够好了？要在医生的指导下去应用针对治疗真菌的药物。好，那么讲到这儿，如果呢你的咳嗽属于我刚才讲到的这些典型症状，并且还有明显的鼻咽的问题，那我们看看能不能治疗鼻子或者咽喉，来去缓解你的顽固咳嗽的问题。好，本节课程到此结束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可以长按点赞，强烈推荐一下。更多健康知识，请关注我。